战国会不会来救卡普？以他和卡普的交情，一定不会放着卡普不管的。现在不光是战国和卡普的交情，臊子部队的这些年轻的成员们，那基本上是海军二代啊。贺的孙女孔雀就在卡普的船上，而且云雀疑似和赤犬有非常亲近的这个亲人的关系，达斯奇又和斯摩格有那么深刻的关系，同事关系。这么一说来，战国、贺、斯摩格，甚至海军元帅赤犬都有必要来一趟风潮岛来救卡普和这一群年轻的海军们。他们虽然是不受管制，但其实是海军未来的希望啊。我们就把繁忙和这个冷血的赤犬排除，我们甚至可以把斯摩格排除。贺和孔雀的关系，包括他和卡普的关系，加上战国和卡普死党关系，这两个人是不是要来呢？那毕竟是前海军元帅和曾经追着七武海明哥满世界乱跑的又一个有威望的海军啊。这两个人来的话，要救卡普他们应该还是不在话下的。但是啊，没有必要啊，臊子部队加上卡普，目前只有卡普一人明确受伤，接下来臊子部队将受到考验。在看到卡普真正落败的文字说明出来之前，在看到臊子部队也被抓住之前，战国和贺没有必要前来搭救。